的话呢，我们来看第四类。那第四类，如果你今天去考试的话啦，如果是考那个九类全部的话呢，那第四类是20分，也就这一类题目哦，它的分数居然是20分最高的哦，所以理论上，不过相对的嘛，它的要求也是比较高。为什么？因为它其实是把那个什么呢，前面的 if 第二类跟第三类啊，这两个结合在一起出的题目啊。所以理论上应该会比较难一点点，OK。不过看起来好像似乎也没有难到哪里啦。基本上的话呢，哈，一样会有那个 input，一样会有 output，然后中间要做什么事情？那做的事情的话，当然就是用回圈，哦，回圈可能是 while 回圈，也有可能是 for 回圈。那取决于就是说你那个做的事情是不是有没有一个范围？如果没有个范围的话，哦，比如说就输入5次，那5次就一定是 for 回圈的啦，那不用讲。可是如果不是次数哦，而且你会发现不确定次数，哎，可以看到它的不定数，哼，不定数的话，那表示说哦，它就不是一定固定的次数，不定的话，那你就不能用 for 回圈啦。OK，因为不确定嘛，不确定，那我怎么给它次数？哦，那你想说老师，我给它一个很大的次数，比如说给它1000次，哦，然后呢，反正跑到其中一次。他如果某个条件发生，我 break 掉也可以啊，只是这样的写法哦，感觉好像就不是那么的合适啦。因为 for 回圈用途哦，就是要你固定，那你用那个方法，那你倒不如用 while 回圈。OK 哈，所以这一题的话，理论上就是要叫你用 while 回圈就对了。OK 哈，那只是 while 回圈它里面的话，后面一个叫不定数回圈最小时，哎，最小时什么意思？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其实哦。跟之前跟各位讲过，它这个地方的逻辑这样啦，输入完之后了哈，有没有输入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六七八个哈？OK，它最后得到-388，为什么-388？你会发现啊，这里面的数字哪个最小，那就-388，所以意思怎么样？就是把最小留下来输出就对了。所以啊哈，这个逻辑的话就是什么？还有啊，它这上面我们来看一下哈。就是说呢，直到输入999就停止了，所以意思就是说哈，它一直不断输入，输入之后呢，只要看到一个关键字哈，就是9999就离开，所以哦，我们 input，所以其实基本上的话 input，那在判断什么 while，假设呢哈，这个输入的值，假如是 n 好了，n 如果不等于999的话，那表示继续输入了。哦，这也是一种逻辑吧，哈，或者是说呢，哈，那再来的话，还有一个需求就是如何把它最小的留下来，势必就怎么样，它输入的东西跟它前面的这个数字做比较，那比较小的留下来，OK，那其实不用每次比较了，反正哈，你只要跟上个比，留下来就小的，如果再输入的。又比现在还更小，那就再把那个比现在留下来还要更小的，再把它取代掉不就好了？那最后一定是最小的。所以呢，这个地方嘛，程式该如何撰写？所以这个地方，请各位我来 demo 一下，其实大概就这样。我们就是第一个一样开一个 module，然后里面的话哈，我们就撰写程式。啊，你可以看到，基本上我写的话，第一个一定会有最小，最小的那个变数。因为要 print 嘛，哈，那刚刚是 print ns 嘛，那现在是 print 的是 mini，所以哈最小的那一个，所以我们 mini 等于零，哈，那因为不定数嘛，所以我前面习惯写什么 while 一冒号嘛，但你如果不写 while 一冒号，你可以什么 while 什么呢？当那个什么，当那个输入的值不是999的话，OK 哈，不过呢，但问题会有个比较麻烦的地方。就变成说，你 input 要放在 file 上面，你再来判断，那这样有点麻烦。所以呢，我的习惯通常是什么？干脆呢，我就先写一个 while 一嘛哈，反正你就不断让我跑，帮我就去不断执行。然后呢，什么时候输入呢？就是直接在里面输入，直接在里面判断就好了。所以呢，输入跟判断哈，直接就写在 while 一冒号的下方。这样感觉哈，我比较会。习惯这样的写法，前面我们好像蛮多题都是这样写的哈。那下来的话呢，我们就输入一个什么？啊，假设输入一个 A 好了，
跟前面一样 ，input， 把这个转型。那转型的话，因为输入的话一定是字串，转成整数之后的话，不过因为这里刚好它里面应该是不定数，应该都是没有小数点的，所以用 int OK。所以如果假设啦，有那个什么有小数点的话，那一样你就是用 evil 哈。那接下来的话做逻辑判断，如果 A 假如是999的话，那就 break。当然你另外写法 ，A 如果不等于999，那就上下颠倒而已啦。OK， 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就怎么样呢？如果 A 等于999的话，那我就把这个程式结束掉了。所以底下的话很简单，结束的话就加一个 break， 这个前面你就讲过哦。然后 elif 反之的话，或 l 这个 elif 或者你打一个，如果你 else 的话，那当然了，基本上就不是999。那不过呢，我们还做一个逻辑判断，什么判断呢？就是那个 mini， 因为 mini 现在是等于0嘛。那如果输入的值，假如是大于 mini， mini 大于这个999 的话，那表示什么？我那个 mini 已经很小，已经是最小了。那你还比那个 mini 更小的话，那表示你应该是更小。所以呢，我们后面做一件事。 把 A 这个值留下来，放在 mini 里面去存起来。OK， 所以这个地方的话呢，大概是这样的逻辑。那我们来 run 一下，各位看一下，基本上因为这个数字还蛮多的，跑一下执行，然后这边的话我就输入底下的话呢，它输入一串这些，它输入什么？这边一堆，之前的那个。 有一个之前开发环境是可以直接复制贴过来了，不过现在这个没办法。那理论上我现在怎么输入的？输入29。假设我现在输入29，Enter， 那29有没有比0还要小呢？没有嘛，没有的话，所以 mini 里面呢还是放0， 然后100。 100有没有比0？没有嘛，所以还是放0 ，mini 948， 也没有，3377， 也没有，然后负28就有了，有没有？负28有没有比？有嘛，所以这个时候的话，负28就会跑这个逻辑，有没有？就是负28输入的资料比0还小，所以呢，他就把负28放到 mini， 所以 mini 里面的话呢。 现在就放负28了 ，OK 所以再来的话呢就0，0有没有比负也是一样比较大，所以就0掉，再来的话就负388，负388又比负28还要更小，所以呢他又把那个 A 里面只把它盖掉，盖 mini 里面变 mini 里面呢现在变负的388 ，OK， 那最后的话就999，那因为呢这个999输入之后的话。 那刚好呢，符合这个条件 ，A 等于 99999， 有没有？那这个时候呢就跑 break， 所以换回圈呢就离开了。那最后呢离开之后就会再执行 print name mini 的，就把负388 给输出，所以 enter 负388， 答案就出来了。OK 所以请各位试一下这个程式呢，基本上逻辑跟前面我们有写过的程式其实还蛮接近的。 主要我这边是一个画有一冒号，然后输入再做逻辑判断。当然呢 ，if 我现在是 a 等于999，当然如果你要不等于的话，逻辑颠倒一下也是 OK 的。把画面呢现在还给各位一下。那这个程式基本上在云端上也有了，你们可以参考一下云端白板上面的第17页的地方，试一下来画面呢。 再还给各位一下，OK， 那除了这个方法之外，其实底下呢，我还有一个方法二。方法二的话呢，主要是用另外的写法写，用一个所谓的串列的写法写。OK， 不过考试基本上它好像没有特别说一定要规定用什么方式写都可以的。那这个串列意思说，我干脆把所有的输入的资料。 通通放在这个串列之后，然后呢，我用一个函数
叫 mini 嘛，就有点像 Excel 一样嘛，把资料先输入到某一个范围，然后我就选取这个范围，用那个 mini 的函数有没有？然后它告诉我这个范围哪一个数字最小。OK， 同样的方法哦，所以其实方法二哦，主要是利用那个所谓的那个串列的写法来做。OK， 那各位可以参考一下哈，这个部分试试看哦。这一题的话是第四类的那个第402题啊，不定数回圈最小值啊，意思就是说呢，当它输入的资料里面这个数字里面最小，它把它保留下来。哦，所以程式该如何撰写啊？请各位先试试看哦。